记者吴孟伦台北报道。导演张艺谋的新电影《影找》来邓超与孙俪主演，夫妻俩同台飙戏让观众们期待不已。邓超在电影中一人分饰两角，为了符合角色形象，他先是增重10公斤，接着再狂甩20公斤，身体也因此被搞坏，敬业态度令人佩服。体重原本72公斤的邓超，为了扮演身形挺拔的靖州，连续健身及狂吃三个月，成功增重10公斤。靖州戏份结束后要改拍骨瘦如柴的子瑜，他要在两个月内减掉20公斤，只能照住营养师设计的菜单，连续15天仅能摄取800大卡，有时一天只吃两个鸡蛋。虽然顺利达成目标，但健康也亮起红灯，不仅受到肋骨突出，更因低血糖在片场眩晕6次，免疫系统及消化系统都跟住失调，可以说是用命在拍戏。将这一切看在眼里的孙俪语重心长地说，是的，为了角色体重是下来了，可是脾气长了，后来我才意识到食物对人的身心健康是有多重要，没有吃的人心情也会不好，所以真的有饿哭了那一说，所以不要学他过度减肥，不易身心健康。邓超翻摄自邓超微博，邓超为戏增重又减重。翻摄自微博，邓超的地狱级菜单。翻摄自微博，孙俪呼吁不要学邓超的减肥方式。翻摄自孙俪微博，